点长啊。我闷死了，怎么这样黑，什么也看不见，我在哪儿？妈妈，爸爸，妈妈，爸爸。哎，乖孩子，宝贝儿。哦，乖孩子，你别怕，好好睡一觉。对对对，再做个美梦吧。这小葫芦真可爱。可惜跑了一个蓝葫芦，把它抓回来就太平了。这黑葫芦能耐可大呢，只要它听我们的话，别说一个蓝葫芦，就是他们都打过来，我们也不怕。好，让葫芦兄弟自相残杀，自己将自己送到炼丹炉里去。抓到你了，我看你在逃。
哎呦！快抓住他！我在这儿呢！啊，如意如意，按我心意，快快显灵！如意如意，按我心意，快快显灵！快快显灵！大王，大王，你怎么了？